我就先参加班上的初选，让班上同学去决定他们要推荐谁。以下五点就是我的参选证件。哇，蛮真的、哦。好，我需要满足大家的需求，跟玉璇拼了。为了展现我热血服务的精神，从今天起，你们只要提出什么需求，我就会使命必达。这就是你说的让你大受欢迎的选民服务。每周日晚间六点，我的这一班就在公视